铁汤匙一个个粘在手臂上面，最多能一次粘五个。打完莫德纳三天的阿嬷惊讶自己获得神力。有人说那是用造假，是不是粘东西？我说没有啦，我就直接粘上去的时候用毛巾擦过才连住了。是 magic 吗？因为听说有人打疫苗会出现吸附金属能力，阿嬷也试试看，没有想到他就是被选中的那个人。我试了好几次，我有连住我先生的都连不住，他也是打莫德纳。先生一支都不行，自己却能连五支。国外有物理学家点出，能否吸附关键可能出在于摩擦力，皮肤抹上滑石粉，所谓的磁力就会消失。会不会是因为这边有一个凹？记者把铁汤匙放到阿嬷手臂上面，的确没像磁铁有吸住的感觉，更像是一种阻力。同个汤匙换成也打完第一剂莫德纳疫苗的记者，同样也能黏住。除了抗原的部分之外，可能有一些是主要是一些复形剂啦。好，那这复形剂里面有一些是含有佐剂，像胆固醇啊，或者是一些糖类之外，就是一些生理食盐水之类的东西。我想不出来有什么东西会有磁性的东西。目前的新冠疫苗成分都没有会让人体吸住磁铁的金属物质，但这问题被拿到指挥中心，部长倒是幽默。找一个人来吸看看，这个这也许不一定是他先前还没打的时候就有啦。这个到底是打了疫苗就说这是不是这个人有什么特殊的这个磁力的部分？打疫苗后变身万磁王，到底是天生神力还是打疫苗后的助力还不知道，但至少利大于弊。 TVBS 新闻于欣和周佑轩、吴宣彤台报道。请订阅、按赞、分享 TVBS 新闻频道，并开启小铃铛，也请下载 TVBS 新闻 APP 随时掌握国内外大事。